大家好，今天早晨看到一个新闻，陈明文300万的现金，这个事情有点意思。首先我们看呢，陈明文这个人他是谁呢？他就是蔡英文的左膀右臂。任何一个国家，一个皮箱里边提了300万的现金，第一，这现金从哪儿来的？第二，这现金要去干什么？这个至少不是正当的生意。不管你干什么，现在查黑钱的流动，10000块钱现金以上的都可以视为不正常的交易。如果是正常的交易的话，你不管你是买车、买房子、买设备，都不需要手里提着那么多的现金走动。所以这个呢，肯定是告诉我们，这笔钱首先来头就不对，第二，去向就不对，不知道去哪儿，绝对不是像新闻上所讲的，说陈明文要把这笔钱给他儿子，儿子到菲律宾去开一个什么珍珠奶茶店，绝对不是这样的。你哪个台湾人到海外去做生意，提了几百万、几千万、上亿的现金往外走啊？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这种劣质的谎言呢，肯定是没有人相信。这是事情呢，提醒了我们：第一，蔡英文周围的这些左膀右臂手里的钱是肥肥的。以前说国民党怎么怎么样，现在看来，蔡英文政党的这些骨干们利用他们的权力，他们大捞特捞。捞的一个个的都肥头大耳的，这个老百姓比不了，没有一个老百姓能够皮包里装的几百万现金跑到外边去做生意的。第二，陈明文300万现金没有了，自个儿都不知道，说明这个数字在他的心目当中不是个数字。如果一般普通老百姓，像我们丢3块钱可能不知道，兜里要是搁了300块钱也注意一下，今天带了300块钱。如果300万这么大一皮箱，基本上就是命根子了。这个皮箱还不抱得紧紧的，怎么可能都忘记了箱到什么地方去了？所以就是说，陈明文手里边的现金远远不是300万这个级别的数字，很可能上千万、上亿都有可能。因此，这样一个小小的钱，在他的生活当中，不知道掉了就掉了，都想不起来。走的时候这里边还有300万现金呢。所以民进党一帮人肥呀，肥的流油啊。这个呢，也就是让我们想起来蔡英文前两天一直在说他要捍卫台湾的主权。我觉得他不是捍卫台湾的主权，他是捍卫陈明文的主权，是捍卫他这些太监们，捍卫他这些奴才们的A 钱的主权。因为如果蔡英文没有这个总统的位置了，陈明文这样的人，他们在黑钱就没有了，他们就没有主权去在黑钱了，他们就没有主权再去有拿了那么多现金去干一些不光彩的事情了。所以他所捍卫的就是那一小撮的人的既得利益。这些既得利益人在蔡英文这个大旗下，黑钱的速度远远的超过国民党。国民党当年就是挺烂挺烂的，就是利用这些权力，利用他们所掌控的这些机构，他们大肆的黑钱。因为呢，司法也当时就是党国司法，就是国民党司法。现在呢，换了一拨人，整个结构都没有变，头换成了蔡英文，底下换成了陈明文、陈菊，但是呢，整个黑钱的方法呢，黑钱的渠道呢，一模一样，继续黑。而且之前我们从香烟的事情就看得出来，蔡英文这帮人黑钱的速度远远的要胜过国民党了。也就是说，前面我说的一茬比一茬烂，将来如果有一天国民党上台的时候，是不是黑钱的速度就更快呢，更狠呢？这个也保不齐。因为台湾确实有钱，台湾这个政府呢，在全世界的外汇储备不低啊，名列全世界第四，因此他是有钱的。所以300万现金对陈明文他们这样的人来说不算什么，掉了就掉了。还有谁给的，哪里来的，想干什么去，这些东西只有大家去猜想了。至少我们看到这些腐败的官员带着领带，穿的西服，好像是人模狗样的，可是皮包里提着大批现金的这样的人，在西方国家什么人这样干呢？就是那些走私、贩毒，这些钱没有办法见阳光，这些钱没有办法经过银行走账，所以他们才拿来现金进行交易。因此在现在这个情况下呢，这些人拿的钱到底是干什么？是贿赂吗？是为了选举吗？还是为了干什么？大家去想象吧，绝对不是什么好事，
绝对不是什么正当的生意，绝对不是像他们嘴里说的就是给儿子到海外去创个业骗傻子呢，这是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情呢，看新闻呢，国民党的主席吴敦义有个讲话，当然他其中有一句话，他说现在这个立法院啊在讨论关于中共代理人的事情，所以呢他有一句话，他说中共代理人就是蔡英文。这句话我到听完里我觉得可以认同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什么是中共代理人？中共代理人就是为中共办事嘛，就是替中共办事嘛，或者说中共办不到的事情他可以办得到，这就是中共代理人。我们看一看为什么吴敦义说这句话我觉得有道理呢。首先我们看共军，我们就称它共军吧，国军共军哈，因为我们还是有点读历史啊，有些思维呢好像还停在当年那个国共战争那个时期。我们说共军最不喜欢谁呢？共军最不喜欢的民进党。共军跟国军呢现在有一定的默契，但是共军是最不喜欢民进党的。但是共军要想消灭民进党，共军办不到，国军也办不到。国军那么多年来也没有把民进党给消灭，到最后由于自个儿无能呢，还让民进党给打得稀里哗啦。但是呢有一个人消灭了民进党，这个人就是蔡英文。蔡英文替共产党消灭了民进党。第二，共军很不希望台湾人民去公投，用公投的形式去实现台湾独立，这是很显然的，人人都知道的事情。国军办不到，国军放一个鸟笼公投，你投投试试啊，只是说给你一个坎儿，让你门槛比较高，但是呢不敢做太过分。而蔡英文呢办到了，蔡英文直接把公投的权利给消掉了，所以现在我想共军很放心，台湾不可能举行独立公投了。第三，共军很不希望赖清德去竞选总统，因为赖清德之前不管他的言论也好啊，他的行为也好，他的背景也好啊，好像对赖清德非常的不放心，认为赖清德很可能是一种叫务实的台独分子，务实的台独主义等等等等，有一些很多的评价。但是国军呢其实也很怕赖清德出来选总统，因为赖清德他还是有一定的民众的民意的基础的。但是怎么去阻止赖清德去选总统呢？共军办不到，国军办不到，蔡英文办到了，直接用作弊的手段做掉赖清德啊，这是第三。第四呢，共军很不喜欢民视，当时在蔡同荣创办的这个民视，这个民视呢不管怎么样，在台湾这个当时比较言论自由的社会呢，毕竟他为民进党的兴起呢，为民进党的成长呢，做了很多的侧翼的工作，因此要打掉民视这个电视台呢，国民党是办不到的，共军也办不到。最后呢，蔡英文办到了，民视里边喊得比较凶的彭文正这个栏目呢，直接做掉，直接砍掉，这个也是蔡英文干得到的。第五，这几年看来呢，共军很希望能够渗透到媒体里边。因为媒体嘛，就是政治和媒体，我们以前讲过，政治跟媒体呢它是离不开的，你要做政治的宣传，你一定要有媒体的配合，你一定要掌控媒体。所以现在呢媒体呢大量的渗透，在李登辉时代办不到，在陈水扁时代也办不到，在马英九的后期似乎有一点动向了，但是在蔡英文的时代直接进入了，这个蔡英文配合他实现了。第六，共军很希望用金钱的形式呢把台湾给买下来，也就是说我给你钱你就听我的，那要买的话呢就是进入到台湾的金融体系企业渗透，让这些钱呢能够进去。在国民党时代，在李登辉时代很难，在陈水扁那个时代也很难，在马英九的后期有一点迹象了，等到蔡英文的时候呢，这三年下来基本上大量的渗透都已经看得出来，这个全世界都看得到。最后，共军其实很希望能够让五星红旗插在台湾岛上，在李登辉时代不可能，在陈水扁时代也不可能，在马英九时代似乎没有看到，隐隐约约等到了蔡英文现在，我们可以看到五星红旗在台湾岛上高高的飘扬。从上边来说呢，我觉得吴敦义他说的就非常非常有道理，真正共军的代理人其实就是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蔡英文。好，今天的说这儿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